嗷嗷嗷嗷嗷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爸爸回来啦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！加2等于9，画个眼睛，画个尾巴。如果真相带来痛苦，谎言只会雪上加霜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打他！打他！啊！你怎么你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呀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呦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叫爸爸。老公，哎呦我的妈！我这一个温莎这哎呦我的妈！谁把这痛苦带到人世哦，有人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有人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呦呦！娘，哎娘，哎呦呦！有人。婆婆，
服了，服了，有人，服了，我服了。Gonna be a big man someday. You got mud on your face. 看我这样儿子， You can all over the place singing. 他不小心了，我来收拾，你走吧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娘！来让我试试。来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有人，谁呀？儿子，你不能拿手机打妈妈。有人，越想我越生气，他敢和我对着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，哎呦我的妈！有人， Party on a boy, make a big smash bang in the street. Gonna be. 妈妈，快过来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，一天到晚就是要玩手机，来。哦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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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，有人，傲氣傲笑萬重浪，熱血熱星紅日光。那个死的死不了，妈没死中，我所不能。有人，紫初家这个海盐水喷雾，60毫升只要9.9块一瓶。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薅起来，尤其是秋冬季，孩子很容易哼哧的。像紫初这样的大品牌，能做到这个价格真的很良心了。里面只有水和海盐，小朋友完全能放心用。秋冬经常断货，一定要多备几瓶。哇小城市把我们遗忘，听呼吸里的伤。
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请别治啊！现在可是高发期，妈妈们快来抢这个9块9的海盐水，外面一瓶都是5、60，可贵了。尤其是家里有娃总哼哧哼哧。紫珠可是做母婴的大品牌，60毫升只要9块9，就这个价格已经很良心了，而且成分只有水和海盐，小宝宝完全能放心用，3瓶才29块9，妈妈们赶紧囤起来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柠檬没吃喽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就这。妈妈们，我们终于找到了新的喂药方式，趁孩子不注意，用这个小东西接在他的两边，咕噜咕噜就喝进了肚子里。天气逐渐转凉，一定不要让孩子感冒了，看着他难受，真的会很心疼。天气太冷了，宝宝老是嗓子不舒服，我们每天都会给他喝这个纯梨膏，只因为它的配料表真的很干净，只有鲜梨没有其他东西，6个月以后的宝宝就可以吃了。兑水喝有一股淡淡的香甜，家里的宝宝一会儿就能喝完一大杯，不爱喝水的宝宝真的可以试试它。这不是吗？打他！打他！啊！你怎么你？哎呦我的妈！嗷嗷嗷嗷嗷！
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是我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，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纽扣住一个家的幸福，爱着你呀风雨无阻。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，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纽扣住一个家的幸福，爱着你呀风雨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拿来吧你！路盡崎嶇，亦不怕受磨練，願一生中苦痛快樂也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一天到晚就是在玩手机，来。哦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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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有人。别打了，妈妈。哦！哎呦我的妈！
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呦娘！娘娘娘娘娘！哎娘娘！哎呀！哎呦娘！娘娘娘娘娘！哎娘娘！有人。哎！有人。嗯。说不上那闹心巴拉，哎呀，难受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把你画成花，未开的一朵花，再把思念一点一滴画成雨落下。哎呦我的妈！柠檬没吃喽！拿着青春陪你度最后一天，让我死，说过永远陪我笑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就这。妈妈们，我们终于找到了新的喂养方式。趁孩子不注意，用这个小东西接在他的两边，咕噜咕噜就喝进了肚子里。天气逐渐转凉，一定不要让孩子感冒了，看着他难受，真的会很心疼。二
天气太冷了，宝宝老是嗓子不舒服，我们每天都会给他喝这个纯梨膏，只因为它的配料表真的很干净，只有鲜梨没有其他东西，6个月以后的宝宝就可以吃了。兑水喝有一股淡淡的香甜，家里的宝宝一会儿就能喝完一大杯。不爱喝水的宝宝真的可以试试它。这是什么？当你的孩子被爸爸带时，你不能这样，你不能这样。你这个也是薯条，这也是薯条，你看，还是薯条。你怎么睡得着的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个年龄段，你这个阶段，你睡得着觉？有点出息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当你的孩子被爸爸带时，哎呀，好菜！哎呀，好菜！对。你来个。爸爸，你爸爸，一样吗？那个味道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两个在做啥子啊？我们在做饭就做饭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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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挺别致啊！第二这里一个哈，嫂子，我们把它看到哈，来看到哈，在这头哈，在哪里？这头啊。有人。啊，好聪明啊你！幺儿你看，那全是你摸喽，麻烦你了。哎，鸡爸爸，举，哎不痛，该爸爸了哟。有人。爸爸不带娃，只会玩手机。哎呦我的妈！当代爸爸带娃现状。哎呦我的妈！
当你的孩子被爸爸带时，爸爸的爸爸呀，爷爷，干嘛？爸爸的这礼物。